最萌身高差。我1米48，我男友1米84，我们整整差了36厘米，是最萌身高差。他高高大大的，而我却很娇小。每次一起出去散步，他都要紧紧地抓着我的手，生怕我走丢了。和他走在一起，我得加快步伐，不然根本跟不上他。朋友们都说，我俩一起走的时候，他在走，而我在跑，有点尴尬。不过没关系，因为他超喜欢我，特别会照顾我，也很会疼我。尽管我只有1米48，但和他在一起，我并不觉得我矮，反而觉得自己很厉害，能有这么高大帅气的男朋友。别人都羡慕我们，说我们是天生一对。真希望我们能早点结婚。